大家好，我是立法委员高嘉瑜。我看到陈彦宁律师当选，我就会心灰灰。那我也希望大家接到电话民调，唯一支持陈彦宁，让每个人都能够心灰灰。那我跟陈彦宁律师就用一首《心灰灰》来祝福我们基隆安乐区在地的好朋友，每天都开开心心，心灰灰。看到你心灰灰，我的心灰灰，那像春风对面墙。看到你心灰灰，我的心灰灰，那像你妈妈，我平安安。谢谢。